双子塔，本来很期待可以在上空呢走那个玻璃栈道，可是下雨，它没有开放。神令的是，我最期待的行程，我竟然没有办法去体验，坐下只能隔着玻璃窗看风景。机场哎，但是它是一个港口。我们刚刚过完安检，现在要准备登船喽。我们现在到鼓浪屿了，那这里呢，曾经呢是有13个国家的租借地，包括了英国或是美国，所以这里的房子的建筑特色呢都特别有异国风情，吸引了不少新人呢会来这边拍婚纱照。那待会呢我也会拍一些房子让大家看看这边的建筑哦。来到厦门，所以我们现在要爬山哦，要到最上面的地方眺望整个鼓浪屿。那因为今天天气有点雾雾的，所以应该看不到金门。那我现在开始爬喽。我们继续往上走。我有买一张鼓浪屿的明信片，等一下登顶之后我要拍照。我爬上来了，在这边呢，你可以360度俯瞰鼓浪屿的全岛，然后也可以看到。